大家好，开心哥，没错了，就像你看到的 KSC M9 2022年全新开箱，有没有带塑料膜的？有的老哥说你多想不开是吧？这个没有问题啊，我们紧跟着论坛的实时动态，而且特别巧的是，你可能也看到了，这个日本那个豪介大叔是吧？他9月29，9月底他也开箱了一只KSC，也是绿盒版本的。还有我这个就刚好就是他前2天入手的。不过他开箱那只是这个日制的，就是 HW 版本就是一个加重版。加重版，我这只呢就是一个台制版本的，这个是金属版本的，金属版本的都是 System 7，好吧？那我其实连上面这个一起入的，这个就是编号68 Tokyo Marui 的 US M9 9毫米刻字的新系统的 M9， 2015年那个发布的那个版本。好，今天我们想说的就是这个包装还蛮多可以讲，那你可能还见过另外一个包装盒版本的KWA 3个大字的，黑灰盒包装的那个据我观察就是欧美地区玩家你可能看到的比较多的，它就是 KWA 可能是出口那边的，然后是用 PTP 这个抬头，就是 KWA PTP 也是M9 M9L 造型，应该是一个东西来的，但是它是就白色的激光刻字，叫 PTP。还是你讲到 PTP， 我跟大家说，史铁兽这只STS 这只才是真正的 PTP， 这个你舔过了好吧？这个我们以后单独拍一期视频再讲，这个绝对是真正的 PTP。所以亚洲地区的好吧？地区的玩家，你这个绿盒版本是最常见的。对，你知道 KSA KW 就是你见到最多的就是个标签本产品只限亚洲地区发售，就是它。这个包装盒我刚入坑那会儿看到旁边有人买过，然后就是很羡慕，当时很是羡慕，哇，太经典了。直到我入手的时候，我才仔细的看到中间这个很像海军标的这个，有没有？上面写的印的居然是一个浅的07 Hard Kick。这个豪杰9月29号开枪的那个，它也是一样。而且它奇怪了旁边还给印了一个 Heavyweight， 看到没有 HW 这个字，这个心里确实就有点慌，我说又被我记错了，不能够对，其实因为怎么说，讲多两句，它这个07 Hard Kick 是 KSC 的上一代，就是正压系统。这个 KSC 也是一个非常古老的牌子了，你知道吧？就它的 Hard Kick 有这个好像 P26 USB 好像都是有，因为它后来就出了这个新系统就简称 System 7嘛，就是 S7。这个 S7 就是改成了负压系统，就是最明显的区别就是它正压系统那会儿呢，跟负压就是运作原理不太一样嘛。它是你外部看不太出来，你拉开以后，飞机后面它是有一个单独的金属，很像内管的一个就是推弹嘴，这是一个单独的一个零件在那里。后来呢改成了这个负压系统，就跟大多数的你看到 Tokyo Marui 它是飞机就跟推弹嘴是一体式的那么一个结构。所以这个说明书呢，说明书找到一个。唯一有一个标识洞，还是在封皮这里有一个 System 7写的在这里。这个是 System 7，我们一般不把它就是硬翻译成这个系统7或者是7系统因为你知道这个北七七头这个港台玩家听到这个不能忍不能忍系列不过这个说明书必须说很有那个就是那种模型有没有？就是那种真的是玩具模型那种感觉，真的很详细就是有特别的味道，知道特别的味道。对，那其实它这个 System 7只有一个例外了是 KSC 的 Glock 系列，G 系列好像据说一开始就是负压系统所以它的 G 系列也没有说听说有这个 System 7，也没有用这样的抬头。因为我的这个我还有它的这个KSC 的 Glock 7，它的外管也比较特别，它的外管就是也是金属的，因为你知道。台制的 KSA 好像是 KWA 代工的吧，是吧？这个最明显的特点，说的是全金属，你也知道它的外管一定都是 ABS 塑料，这个大家都知道了，是吧？P26就是 M9 USB 都是这样，那这支也是这样的。不过这个说实话，我这个开箱打手里一摸就是没有这么忐忑过之前那个什么 VFC 416是吧？BK01真2真3那个都已经是小儿科了这一部真的是这一次真的是。高低起伏这个系列非常的澎湃为什么呢？因为我现在拿在手里当时一摸的时候，我说这个滑套感觉就不太对这个金属，因为这个外管是 ABS 塑料没问题但是这个滑套敲击起来上身不知道大家可以收个音我现在给你敲一下这个下身 lower frame， 是吧？你会听到一些金属喷薄声，这个是绝对没有问题的，是吧？但是这个滑套。这个摸起来、敲起来，它也是尼龙或者是塑料那种感觉的，这个当时我觉得就有点奇怪。那直到说我看到
更奇怪的就是，可能我们再拍个特写啊，这个下身底下印了一个灰色的小小的 HK 的刻字，这个就又有点慌了。我说 HK 就是 hard kick， 这怎么会就是各种就是就摸不着头脑哈？为什么又印了个 HK 的刻字？好了，直到说，好，我把弹夹拿出来，然后就是你知道，一定要一探究竟啊。对，不好意思，这个你拆的时候一定要，这个你手要扶住这个附件簧上，因为它是没有一个就是钩子啊，小钩勾住的，很容易弹出来，就是它这个附件杆。他知道说我把这个，是吧？把这个弹簧什么都拿出来，外管都拿出来的时候，我就这样捏哈，试着捏一下中间，然后我居然发现它是软的，你知道这两边东西啊，它会动的。所以说它这个是一个什么样的合金还是叫什么？好，然后我就这个时候哇，终极打法一般我不告诉他的，这个分辨就是它这个外管肯定是这个尼龙塑料嘛，你就拿这个空调房出风口吹这么一会儿，2-3秒钟，然后你干嘛呢？你就往脸上一贴。这个高下立判，尼龙塑料啊，你吹多久啊？它这个永远是4个字啊，平易近人啊。这是金属的不一样，金属的你吹个2-3秒钟，你往脸上一贴啊，这个温度哈，这个就是3个字啊，冰凉。好吧，所以你知道我们圈内老哥，你是喜欢冰凉，你还是喜欢平易近人？好，这个一目了然嘛，是吧？这个立刻就分辨了出来。好，这个，所以你知道为什么男人总是喜欢热脸贴冷屁股？就是这么个道理。这个精作先导老哥一定知道我在讲什么，对不对？这个有的老哥是怀疑我们又在开车是吧？那我们这就是在开车吧？你都热脸贴冷屁股了，你这还不是开车是吧？自信一点。好，这个没有问题啊，没有问题。这个很多道理你知道，有时候它都是相通的。但是说你说有时候你脸皮太薄了还不行，你像我们就脸皮薄哈，就分不出是吧？铝合金、锌铝合金还是什么锌合金，就啥分不清楚。所以它这个呢，但是我就一看里面啊，它露出一些这个好像金属原色，这个我就立刻有了印象。比之前那个我就想到了哈，小月亮，这个就是单独的这个金属握把，合金握把了，当然就是标题都是叫这个，它就是你看的这个是木纹的，其实它是合金的啊，它也是这种冰凉的这种往脸上贴，我就用脸是最方便的，你身体上其他部位都没这么敏感啊，用脸去分辨是最快的，这个也是冰凉的，你可以看到它的里面有些这个也是啊，这个原色里面跟它这个滑套里面有些地方是一样的，但就是说这个合金的它也是啊。有点一样的特性，就它也是软的，你知道？你说你这么捏在前面，它也是两边东西会动的。这个你感觉就是你拿一个什么老虎钳、卡钳，你就可以把它剪裂开。这个这个估计也差不多，就这种感觉。但是说这个下身这个金属你是绝对不可能，那个卡钳、虎钳、老虎钳你能剪裂的。这就是一个非常一个普通人的一个判断了，最直观的一个判断。好，所以这就是它的这个材质方面啊，它这个金属，这个滑套上，我觉得一个你可以留意的地方啊，它这个不知道是什么金属漆还是叫什么的，是吧？还是说一种什么合金的一个材料？那它的这个滑套的材质呢，你就比较担心的有一点什么呢？就是我看到别人也遇到过，就是 KSC 的，那它这支 USP， 我这是 USP Tactical。啊，它就是时间放久了，我看到有别人一样啊，就是它表面会产生那种颗粒，好像是小疹子一样。我不知道你这个从镜头里能不能看出来，啊，上下都有，就是那种颗粒感在它的这个表面，就它这个也是金属滑套，就这个可能跟这支 M9用的是一样的，啊，所以都会有它的金属表面，就时间长了，我这还常放在箱子里的。还不是说放在外面的，挂在外面的没有，都放在箱里，它就是会有这个问题。还是那个例外，例外就是 KSC 的这个计时器，它这个滑套就是应该是铝合金了，这个啊，这支就是跟它的购入的年代差不多了。你看 KSC 的这个表面，这个计时器的这个表面就没有这个问题。好，那么装回去之后呢，先给大家看一些小 bug，我发现是吧？这其他的等一下讲啊。好，先看这个，就是 safety 的。它这个 safety 的，我也看过一些评测啊，你可以看到它是，我发现大家都差不多，就是这个 S7 这个系统啊，牌子的这个，它这个是低着头的，你看到吧？它不是平行的，这个你可以对比一下，就马基系统，有没有？上面这个 safety 的这个装置，这个扳手啊，这个他们据说是这个一开始就是这样，好就没改过，说没改过，现在反正是 M9都不是那么热门，不是那么流行了。但是我看豪杰他9月份开箱那个日制的那个 HW 那个版本，他好像已经改了这里，他那个就是平行的，
啊，总之你可以期待一下，看看之后是吧，他们会不会连着这个是一起的？哎，这个很有可能哈，很有可能。然后呢，是不是我就不知道它是不是跟这一点有关系？我就发现一个也算是小 bug，这是一个充满器的弹夹，这是一个充满器的弹夹。那这个 safety 呢，是吧？你其实正常来讲是没有什么操作，只不过大家看啊，你带着 safety 的时候啊，大家看，它对啊 KSC 这个 safety 呢，它还是动了气阀那块儿，你知道吧？正常来讲呢，以马基来说啊，这个马基来说，也是一个充满器的弹夹了，好吧？也是一个充满器的弹夹，这个是单双动的嘛。然后我们刚才同样的动作，就是先把这个，是吧？把这个 safety 下去，然后你带着它也是这么拉一下。正常来讲呢，它应该是不会敲到那个气阀。然后我们再分享一个比较有特色的，就是它这个弹夹。你看我这一支哈，这个推啊，这样再说你拉开这样推就没问题。因为 KSC 的它的弹夹呢，就是无论是 USP、无论 PR6、M9，还是说 Glock 啊，一个我觉得非常喜欢的一点，还蛮有特色的，就是它这个弹簧吧，你只要把它推到最下面，它会自己 hold 住在这里，然后你就可以关，然后你关完之后呢，啊，摁这里就可以了啊，轻轻的摁这里，它就会自己弹上去了。啊，这个就是确实很方便啊，因为你知道，2022年你知道，在徒手装弹夹老哥，好吧，点个赞啊！它这个就很方便，它这个头的设计啊，入弹嘴的这个设计啊，不需要你拿出这个 BB loader 的那个 adapter 前面那个压住它去入，这个你真的就是这样徒手装，你看到，它是没有任何这个好像是什么个，你要用力按进去才能装进去的啊！当然你看到它，哎，也就这样直接就倒出来了。所以你在弹回去的时候呢，还是用手堵住一下会好了。其实我试过，你这样直接释放掉了，它也不会说啪啪啪全部弹出去啊，它也是会顶到上面的。其实另外你也看到了，啊，它的下面是没有这个开口扩眼的，就是你可能见过大多数的现在你可能常见的，像 Tokyo Marui 的这个是 M9的弹夹，就你手，一般你看到装 BB 弹都是，要么你就是从下往上装是吧？你不想从上面这样压着装的话，那个 BB loader。你可能压住这里，下面开口扩一点吧，从下面打，从下面往上打也是可以的。啊，这 KSC 的 M9它就没有这个，哎，所以这个就是你非常照顾怎么样？哎，你喜欢哎徒手哈，一颗一颗装到这个，啊，这个就非常的方便。好，然后再讲一个有特色的哈，咱们先把这个特色的讲完是吧？然后再讲普通的。它这个 hop 调整呢，它是在前面哈，前面它盒内哈有一个小工具，就是这个玩意儿，金属的，大家看一下，哎，能不能对到焦？啊，这个很眼熟了，这个你 USP 啊，这 PR6是吧，都是这样，好像 Glock 17也是了，啊，它就是这样，你怼在前面啊这个外管上面，啊，然后好像去转啊什么就可以了，啊，它不是那种涡轮的那种，它倒不是像马基那样，啊，这就是它另外一个特色了。哎，然后就顺便讲一个，我觉得这个个人也不是说个人啊，我觉得 M9一个特别有魅力的地方就是它空挂之后，这个空挂形态，就想象一下你是打光之后这个后定，啊，就无论你从哪种角度看出去啊，第一人称或者是第三人称有没有？就这种怎么说，这个裸露的外观，然后半开放式，对吧？半开放式的这个滑套的结构，再加上这个附近感，就是它看上去，我觉得比我是能想到的，好像目前来讲所有的这个手枪里面，我觉得这次就 M9这个形态是最好看的，是吧？就各种角度了，无论你是电影啊、游戏中，然后特别是你，是吧？换上一个弹夹之后，然后再，就是你知道，就那种冲击感、那种视觉的，这个 M9 我觉得在这方面这个魅力真是说无人能敌啊，好无人匹敌，好吧？那接下来它的基本操作呢，其实你知道单双动结构，哎，我相信各位老哥已经熟悉的不能再熟悉了，是吧？它就那么2招嘛，我相信这些常规的你已经厌倦了。那我们就拍一个特别一点，就说我也是看别的 YouTuber， 我就之前没有留意到这一点，还蛮特别的。哎，对，你知道 M9 就是这个系列也是很多老师傅是吧？这个老海鲜啊，老屁股是吧？研究颇深啊，就是它一个闭锁结构的回应，你可以看到这个角度啊，注意中间这2边，就滑套向后把它压下去这样。啊，这个点还蛮特别的，是因为 KSC 这个是有还原到这个闭锁结构的。那马基呢？还有马基的这个叫新系统，就是这是2015年的新系统，就是 USM9可是的，哎，它也是有做这个还原的。
啊，这点也做到。就是为什么要特别提一下马季呢？因为马季你知道它前后有2只，它最早就是从旧系统是在1999年推出的，就 M92F 版，就 M92F 跟 USM9它那2只啊，刻字外观刻字是一样的。就是2015年这只呢，第一个是多了这个 decock，另外一个就是闭锁结构的还原。因为我现在给你拿出银色这一只的啊，这是 W1的，它就是应该是抄的就是马季的，搬的马季的旧系统的。啊，你拿开就能知道哈，它这个也是没有 decock， 你看，对，那它这个呢，旧系统的就这个地方，这个闭锁结构就没有还原到，因为它就是平的，啊，它就是在这里，然后你就是大概就是这样。好，这个就是W1的新系统的，这是 M9A1哈电导尾，W1个新系统呢，它这点也做到了。啊，它这个也有哈，也做到还原。不过它的这个新系统跟马季的可能还不太一样。W1的新系统呢，就是你知道，它加了一个连发，你搬到这个中间这个位置啊，多了一个连发。不过连发是真的坏的是真快啊，这只就是坏的，就坏过一次，已经修过了。它坏的是哪里呢？坏的就是这个闭锁结构这里啊，就是它压下去的那个装置。所以我们为什么要专门提这个？反正我这是 W1的连发就没有打过几次啊，就是体验，结果它就是坏了，它就是坏了。反正这只W1的 M9 修过之后，也不是说有些地方还是有一点啊，有点小问题了哈，小问题了。来看一下刻字啊，我手里有的这3只有刻字的哈，给大家做个比较了啊。这只就是 KSC 的啊 ，KSC 是吧 ？US 9毫米啊，它有一个特别一点的是这里。这个 hammer 的这个数字啊，这个颜值颇高啊，颜值颇高。啊，马季啊那些那2只都没有了哈，有些第三方的可能仅剩一些补件吧哈，第三方的一些件可能有。啊，这个零件上是吧，在这一侧，这个就是KSC 的这个刻字啊，马季的看一下 ，TM 这个就是新系统的，是吧？我们这个要求也不是很高，反正有字就行是吧？我们一向都是。啊，你知道 M9 不印成 M6 啊 ，M92 不印成 M69，我们这个就知足了，是吧？这个就是它独有的，做一个这个比较啊。马季这个是把贝瑞塔的标哈，3颗键印成了3颗键啊，这个是宝剑大宝剑啊，3只大宝剑是吧？正常来讲是3个箭头了。好，等一下我们银色这只，等一下再看。这就是马季这只啊，一定会有 ASGK 是吧？因为这个是好像塑料身的嘛哈，日式的它都有这个标了啊。KSC 日本的 KSC 日本制的它也是有这个字的啊，他们这个协会的一个什么标志啊，这边就有。其实你这么看这个字好像有一点歪，是不是？好像感觉还好啦，还好啦。啊，这就是这一侧的刻字。这个做个比较。这个做比较，因为这个2只都是算是 US 9毫米，这个刻字了。好，然后再看一下 W1 这只，副厂出的，全刻字版本的，也没有 W1 的这个 logo 了，贝瑞塔的握片的。其实它在这一侧也有字啊，就这只你知道 W1 是这个是不挂出来的啊，你得问哈，得问人家才有，那就是这么一个它的副厂。好像之前这个副厂的牌子叫做 HK 吧，哈，又是 HK 啊，这个 Heart Kick 啊，这个 HK 这也是 HK， 好多 HK 哈，他们这个就是吧？你看它特别一点啊，这个样子啊，这个我就真的是怎么样的我就不知道了哈，反正就是当时入坑的时候这个买就觉得这个有刻字的好看一点啊，好看一点是吧？就是这个刻字方面一个比较了。那讲到价格呢，不得了啊！这只目前来讲，它仍然非常的坚挺，就是这么多年过去了，价格依然坚挺。它坚挺到一个什么程度呢？就是你不跟别人比了，就是它的后继者，M17，好 CKR 有授权那只，好吧 ，VFC 那只 M17 P320，它跟它的价格差不多，你加一点点，可能加个几刀，可能不用10几刀，你就可以买 M17了。是吧？它就是这只我助手的价格，它差不多是在150刀，不到150刀吧，将近150刀。所以你看到，是吧？就是它 CP 值的话，你就是二手出的话，这个保值度一般啦。今天来讲，就二手保值度不是那么的高。
好吧？所以就说，哎，你这么看，你可能看到很多海外商家有没有？哎，这次因为 KSA 这只 M9就蛮尴尬，都已经不补货了嘛。那我这次就是在它算是可能总代吧，可能对吧？只有他那里有，就我看到了很多都不补货了。你正常人想，对啊，你就 M18的话，就 CK2那只 M18，那可能还便宜过这只 KSA M9。今天来讲，你说你值不值得购入呢？是吧？这个就是一个哎，所以我就跟他说，如果你还没有这个什么入坑 P26啊、M9这些啊，我这个专业的建议，好不好？你就不用入坑了，好，不用入坑，因为你想想它 M9 嘛，M9 往上，哎，后继者谁？M17嘛，P420嘛，是吧？那你说它 P226 上来，那你也是师出同门嘛？哎，你就不如往 P420 猛攻，是吧？你跟 P420 现在各种是吧？哎，第三方的这些出来是吧？你就抛开情怀挂啊 ，M9 P26。啊，这些就抛开不做啊，那情怀挂就没办法了啊。如果你还没有入坑的话，哎，好吧，直接 P420吧。从我个人的这个体验来讲呢，我一开始入坑的时候就是KJ 跟 WE 的，对，后来 KJ 的我卖掉，对吧？因为你像你听 KJ WE 你就知道对吧？M9这方面我们就是这个低端局的，哈，这个不是说人家 KJ WE 低端哈，人家也有中高端产品嘛，我们就是我们这个预算低端啊，预算低端玩家嘛。哎呀，所以就知道就为什么说哎，今天突然啊，哇 KSA M9是吧？这一切突然哎，为什么来自这个啊？除了这个是紧跟着热点是吧？紧跟着动态，没想到这老哥这么多老哥还有这份情怀哈。其实我也是啊，入坑的时候一直想买，只不过价格太坚挺，然后一直犹豫着。你看 P420拖到 P420出了还没有入手。那你说为什么突然有这样一种转变是吧？跟大家说，哎，这个有了小孩之后啊，有了孩子之后一切都不一样。好，有了孩子之后，你变成中端玩家了，是吧？啊，有了孩子之后，你就变成了一个超低端玩家了。我跟你说，是吧？那你说凭什么？啊，压抑久了，你就知道我可不可以体验一下中端玩家的感觉？哎，我可不可以冲一次？哎，是吧？就是赶着这波热潮，哎，给自己一个理由啊，入手一个 M9，可能之后我就很快把它卖掉了，是吧？赔点钱算了吧，就是完成了当年一个心愿啊。其实为什么犹豫这么久都没有入手，也是。叫 M9跟 M9A1，我们就不说什么别的啊，就说带导轨不带导轨啊，这么一个简单的选择，其实也是 KSA 这边它都有嘛，哎，你就犹豫了半天。你看 P26它到底要没有这个犹豫啊 ，KSA 是吧？就是这么跟大家说，哎，没导轨是一种特别的味道啊，因为你没导轨的话，你想加什么战术配件，你还是有一个虽然不太完美，你还是有一个尼龙的是吧？下挂的一个东西啊，一个导轨槽，你给它加上也可以。啊，但是 M9A1，哎，你想回去那就回不去了，因为那一体式的导轨嘛。好吧，它就是这期内容了啊，这时间跨度有点久啊，我这个不知道拍了几个星期才拍完哈，每天拍一点，这样好像。对，3期来拍一点，反正 KSA 的 M9，哎，帮大家做个参考了。我之后也会再拍一下马季的这个啊，这个是这个包装的哈，这个就是2015年版的新版，2015年推出的，不是说这次是2015年的哈。就它是首发是2015年哈，编号68，因为相对还有一只旧版的，是外观刻字相同的，那个是1999年的哈 M92F 啊，这个我可能会再拍一下了啊。然后就是当然，哎，这个不得了啊，石铁兽这一只是吧？这个乖巧虎石铁兽啊，这只 M9啊，这个反吹这个不得了，这个太香了啊！如果你是找什么训练激光抛壳模拟的，这个简直完美啊！这才是 PTP 吧？啊 ，PTP，这个我也会单拍一期啊。这个我觉得这个 M9是石铁兽说它怪巧虎啊，4个反吹模型就是系列里面最后一只啊，以后它也不会再出了啊。这个 M9你还没有入手的话，我这个强烈推荐啊。包括我们之后我还跟那个好吧 MP40啊蓝星好吧的那个反吹天花板是吧？这2只做个比较。那个对比可精致了啊，可精准了啊，这个非常的详尽，好吧？我发现了很多，你知道，很多都蛮特别的地方。那我相信应该没什么会体验到的，好吧？我之后再拍这个反吹这个不得了啊！跟我年初入手这个 G21是吧？这个现代工业的残次品，那个永远啊不更新模型不更新的 G21，这简直是这个2个世界了啊，2个世界了。好，就是今天这个内容了哈。今天这个内容对 M9 KSA 好吧，帮大家做个参考了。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记得订阅、分享、点赞。我是开心我开心哥，我们下期再见了，拜拜。